好像少了一样什么东西，少了你，我的王子，把手给我啊！我只让你把手给我，你为什么要碰我的手？什么？我想问一问女嘉宾做过的傻事是什么？这件事情是我和我爸爸之间的故事。那时候我们家，我爸爸是做那个室内装修的嘛，然后就是平时也很累，需要看别人去做。我舍友有一个特别好的女孩，她是那种家里条件特别好，然后她平时就喜欢逛逛逛，吃吃吃，买买买，每次都会拉着我一起过去。他说：“哎，你帮我看一下这件衣服。”然后他说：“哎，我说好看好看。”我说：“我没有那么多钱。”他就会说：“没事，我借给你，你以后再还我，有钱再还我就好了。”一开始可能心里会有点纠结，因为生活费不是很多，不想去浪费。但是慢慢的，女孩子嘛，那时候年龄又好小，就想：“哎呀，这件裙子我真的很喜欢很喜欢。”然后就找他借钱啊，到最后就是像雪球一样滚啊滚啊滚啊滚，就滚到几千块了。其实到几千块的程度，你们可能会觉得并不是很多，但是当时我生活费只有800。然后终于有一天，我觉得毕竟还是要把人家的钱给还给人家，然后我就只能打个电话给我爸爸说。我本来觉得我爸爸会很凶的去骂我，但是他并没有，他就说到我的工作的地方过来，然后我把钱给你，然后我就嘚嘚嘚晚上就跑过去了。然后我老远我就看到我爸爸一个人，他刚下班，然后工作服还没来得及换，然后站在天桥上，就在那人来人往，在人群中找我。当时我其实鼻子特别酸，特别酸。当你没有能力的时候，你应该去选择你一定能力范围内可以去消费的东西，而不是去因为虚荣心去买一些自己能力匹配不上的东西。而这份虚荣心，我却要让我爸爸替我买单，所以我会觉得很内疚。好，接下来最后一个《爱丽丝梦游仙境》是什么？这个就比较有趣了，就是我每天晚上睡觉就可能是个人身体原因，就每天都会做莫名其妙、稀奇古怪的梦，就每天都会做梦，然后就是经常会做梦，梦到那些像童话一样的世界，所以都会拿笔给它记下来。是在后面记下的这些吗？对，就都是我写的。我当时因为梦很，刷个牙就会忘了，然后我醒来就不刷牙，赶紧拿那个笔、那个备忘录记记记记记，然后就那也很厉害了。有很多人是一睁眼已经不记得梦了，而且记得它像个电影一样，就还会有情节，就不会说断断续续的那种。你在梦里面有没有过感觉自己知道自己在做梦的时候？对呀，我还做过梦中梦，就梦中梦中梦中梦，三个梦。我想问你，有梦到过我们台上的男嘉宾吗？讲不好有，因为梦中的人记不清脸，但是有一个的话会觉得有点似曾相识。哎呦，在梦中出现过，对吧？对。好了，那我们现在就看看你的梦郎有没有也在梦中感应到你。完美告白，VR 来，请。你的梦中人是谁呢？可以就帮我准备一下吗？有请10号方嘉玉转身。当女嘉宾说心动男生是我的时候，我非常的诧异，完全没有想到。我只是叫你转身啊，你为什么要上来？啊！你别回去啊！你都上来，你就站在这儿呗。其实我是真的超级紧张，心都在砰砰的跳。你看这里有石子路，有蘑菇房，还有草坪，你可以往前面来一点点吗？但是好像少了一样什么东西，少了你，我的王子，把手给我啊！我只让你把手给我，你为什么要碰我的手？什么？
当女生两次玩小把戏的时候，我完全没有不开心和生气，我觉得这就是她，非常的可爱。其实我觉得很慌张，但是又很好玩，因为现场的气氛还不错。我们可以做一个游戏吗？啊，做个游戏，你说吧。你背对着我，我们一二三木头人，然后我说开始，你就开始数数，好吗？好。开始。一二三，木头人。我还没有说转过来，你犯规了。我都没有准备好。Sorry， 不好意思。现在我说你转身，你才可以转身啊，好吗？就我只用数一二三就可以。对。一、二、三，你转身吧。我的任性，我的脾气，是天真的回忆。我会任性，有你在的每一秒是最。当下我就觉得，可以，我想给他一个拥抱，想，给他一点温暖，因为我觉得女生这么远来到这里，非常的不容易。他比我远距离的看要更帅，然后我就会很紧张，然后会更加添了一点点喜欢。可以抱抱我吗？不是你，你等一下不会又说干嘛碰我？不会不会。好，就是 OK。真的觉得自己的戏都快跳出来了，觉得他特别有安全感，他的怀抱让我觉得特别的踏实和温暖。然后其实我在台上站了这么久，然后包括这个都是全部都只是为了抱一下你而已，就是想抱抱你。我今天站在这里，就是想对你说，方嘉玉，我今天是把最真实的我，也是最初的我的一颗，还有一颗心站在这里，我想对你说，方嘉玉，我喜欢你，方嘉玉，我喜欢你。奇奇全部变数，我不问，只关心这分钟有约。曾努力竭力作我部分，你转身吧。幸运幸运，仍爱一刻刻骨铭心。明天起无畏，记挂不恨，想不起想不起有约。曾约定我共你做情人，说不出的伤感，遗憾再次逼近。你想不想听一下我的感觉？你有没有想坐一下？要不坐那里聊吧。你坐坐这边，坐着坐着，小心裙子。之前会一直会去想，当时其实上场的时候，其实心是很紧张的，因为通常不喜欢的人才会对答如流去应付啊，什么都可以，但是喜欢的人面前，其实我有紧张到不知道说什么。我上场的时候就想了超多超多的话，但是刚才就一下就全忘掉了，因为可能就是心动的时候就会比较紧张。我今天之所以扮成一个兔子，就是想把你带到我的童话世界里面，想让你去感受一下我的一种真诚，让你觉得可以去，就是让你喜欢我多一点。我可以问一下，就是因为刚刚就是你聊你做梦的这个时候，那我可以问一下，当时你记忆里在梦里有经过什么？
挺精彩的。当时就是我们是一个人鱼的部落，然后去拯救，像拯救世界一样，然后我们就去到一个小村庄，就本身我们是要隐藏身份的，去到那里，然后去找到那个拯救世界的那个钥匙，然后当时就会很怕被他们发现。有一天晚上他们发现我们的身份了，然后特别害怕，就最关键的时刻是你出来救了我们。女孩子嘛，都有种被一个男生就英雄救美的梦嘛，虽然我不是特别美啦，然后就会觉得真的特别特别的向往那种感觉。哇，你好。就我是这么觉得啊，我觉得可能慢慢的我们长大之后，就是不会再做这么多这么就是梦幻这么可爱的梦，会是一些啊，比如工作上的压力啊，明天会有什么。其实我觉得，但是我除了可爱的一面，我还会做很多啊，我会做家务，会做饭，会洗衣服，然后修理灯泡什么的，我真的都会，所以我算一个也比较独立的女生。只是我更多的时候希望把自己放到一个我所幻想的一个美好的世界里面。我能感受到她那种亲和力和可爱，但是没有那种恋人的感觉。其实这个梦很早之前就存在在我的记忆里，今天我到现场就是想把这个梦变成现实，然后去完成我这么一个愿望。那我们再最后再做一次游戏吧，你可以现在转过去吗？我们再做一次一二三木头人的游戏。可是在这之前，我真的很想再跟你说一遍，我会觉得真的有点失落，然后有点难过。开始吧。一二人生有太多意外，盼望过断崖，如何相爱，三怎么对待，仍然撞向未来。方嘉玉，我喜欢你。若世界不容人，一丝悲哀准落泪。其实我没有意外，我有猜到。但是内心还是有一点点小失落，我真的不希望他在走的时候是伤心和不开心的。你觉得发生了什么？有感觉吗，佳玉？他没有叫我转身啊。我知道，就是其实很感谢他来跟我告白，这是我真的没有想到的，谢谢你。王老师，不是每个童话最后都是王子和公主从此过上了幸福的生活，很多童话的结尾其实是忧伤的。所以呢，这个女生今天在这里完成了自己心里头的一个童话，虽然这个结局小白兔蹦蹦跳跳自己走了，小白兔以后有自己的新的生活，那可能是另一段童话的开始。希望我们每个人心中都有个童话。